联准会这次玩的是双人舞，但左脚要往前踏的同时，右脚却往后退。华尔街看傻了眼，市场也跟住手足无措。降息是宽松的信号，缩表却是紧缩的暗器。两件事同时做，就像开车时一脚踩油门一脚踩刹车，引擎在嘶吼，车身却在原地打转。这不是失误，这是联准会精心设计的游戏新规则。我们先回到最基本的问题，什么是降息？降息就是联准会调降联邦基金利率的目标区间，利率变低了，银行之间借钱的成本就下降，银行再把这个低成本传导给企业与民众，于是贷款利率跟住降，信用卡利率跟住降，房贷利率也跟住降，借钱变便宜了，市场上的钱就会变多，企业敢扩张，消费者敢刷卡，整个经济就像被灌了氧气一样活跳跳。这是传统的宽松货币政策。那缩表又是什么？缩表是缩减联准会资产负债表的规模。联准会在过去几年的量化宽松里买了天文数字的公债与抵押贷款证券，这些资产挂在联准会的账上。同时，联准会也凭空创造出等量的准备金，这些准备金就是银行体系里的超额流动性。缩表的意思就是让这些资产到期后不再投入本金或者直接卖出，让资产从联准会的资产负债表上消失，同时银行体系的准备金也被抽走，市场上的流动性就实实在在的减少了，这是货真价实的紧缩。以前联准会的操作很简单，要救经济就降息加扩表，要压通膨就升息加缩表，宽松与紧缩的工具总是方向一致，从来不会同时打架。但这一次2024年末到2025年初，联准会却开始出现一个矛盾的姿态，一边启动降息循环，另一边却维持缩表不停歇。市场的第一个反应是困惑，降息代表联准会认为经济需要支持，但缩表又代表联准会仍然担心流动性过剩，两个讯号同时发射，就像指挥家左手打4/4拍，右手打3/4拍，交响乐团根本不知道该听哪一只手。要理解这个矛盾，必须先看懂联准会内部对利率与流动性的分工。在联准会的决策架构里，利率工具由联邦公开市场委员会决定，主要负责对抗通膨与支撑就业，这是明面上的政策目标，而资产负债表的操作，也就是缩表或扩表，表面上被定位为辅助工具，实际上却掌握着金融体系的心脏跳动。过去这几年，联准会内部出现一个非常关键的认知转变，他们开始认为利率与资产负债表不必永远同向，甚至在某些阶段反向操作反而能达成更精细的调控。这个转变的背后是联准会对流动性管理有了新的恐惧。2019年9月的回购市场风暴是联准会永远忘不掉的一刻，当时联准会正在缩表，准备金被抽得太快，银行体系的流动性出现前和隔夜回购利率突然飙到 10%， 整个金融市场差点崩溃，联准会被迫紧急注入流动性，才把局面稳住。从那一天起，联准会就知道缩表不能只看总规模，还要盯住准备金的分布与银行间拆借的敏感度，缩表缩到哪个临界点会出事，他们心里有一条无形的红线，所以这一次的组合拳，降息与缩表并行，其实是联准会在玩一个更细致的游戏。降息是给实体经济的讯号，告诉企业与家庭借钱的成本开始下降了，你们可以重新规划投资与消费，但缩表是给金融体系的讯号，告诉银行与大型机构整体的流动性还在慢慢收紧，不要把降息当成全面狂欢的邀请函。两个讯号叠在一起，联准会想达成的目标只有一个，让长期利率降下来，但不让金融市场过度膨胀。这里必须拆开来看长期利率与短期利率，联准会直接控制的是隔夜的联邦基金利率，也就是最短的利率。当联准会宣布降息一码，直接影响的是隔夜利率，但企业贷款、房贷、公司债这些长期利率并不是完全跟住隔夜利率走。长期利率里面包含了对未来通膨的预期，也包含了期限溢酬，而期限溢酬很大一部分来自市场对债券供需的感受。缩表这件事刚好直接打在期限溢酬上，联准会缩表的时候，联准会本身不再购买到期公债，甚至还会主动卖出，这就等于在公债市场上减少了一个巨大的买家，买家变少了，公债价格就有下跌压力，价格跌，殖利率就升，而长期利率就是跟住公债殖利率在走。听起来很矛盾，对吧？降息本来要压低利率缩表，却在背后推升长期利率，那联准会到底要干嘛？关键就在于联准会想压低的是实体经济的借贷成本，也就是企业与家庭实际面对的利率，但同时他们不想让股市与房市因为降息而再度失控。2024年底，美国股市的估值已经处于历史高位，房地产市场也因为之前的低利率而出现泡沫疑虑，如果联准会单纯降息又不缩表，流动性会立刻涌向风险资产，股市可能再涨2成，房价可能再创新高，这会让联准会的通膨任务变得更加困难，因为资产价格上涨最终会透过财富效果传导到消费与服务价格，所以缩表在这里扮演的角色是刹车皮，是减速器，让降息释放出来的资金不能那么肆无忌惮地冲进股票与房地产，但这个设计有一个致命的内在矛盾，缩表虽然能压制资产价格，
却会让金融体系的脆弱性上升。银行体系的准备金一旦被抽得太低，回购市场就会开始紧张，隔夜利率随时可能再度暴冲。联准会为了防止这种情况，其实在缩表的同时，偷偷开了另一个水龙头，这个水龙头叫做常备回购机制。联准会对外说缩表还在继续，但私底下，银行只要愿意拿公债来抵押，联准会随时可以借出准备金。这就是为什么市场上有人说联准会在偷偷印钞，表面上缩表，实际上却用回购工具把流动性又补回去，两个动作加在一起，资产负债表的名目规模确实缩小了，但银行体系里的准备金并没有显著下降。这里就带出一个更深层的问题，联准会现在的政策框架已经不是传统的单一利率工具，而是两层结构。第一层是明面上的利率决策，用来沟通政策方向与安抚市场情绪；第二层是资产负债表与流动性工具，用来管理金融体系内部的毛细血管。降息与缩表并行，就是这两层结构在同时运作。但问题在于，这两层结构的指挥官是同一个人，联准会主席，而联准会主席在记者会上只能讲一套话，不能同时说我们在宽松也在紧缩。所以市场只能从资产负债表的实际数据去猜联准会到底是真的在紧缩，还是只是做样子。从实际数据来看，2024年底到2025年初，联准会的资产负债表总规模确实从高峰的9兆美元降到7兆出头，缩了接近2兆，但同一段时间，银行体系的准备金余额却几乎没变，甚至还有小幅增加，这就出现一个怪现象：资产负债表缩了，但流动性没缩，钱跑到哪里去了？答案是钱从资产负债表的其他项目转移到了准备金。联准会缩表主要缩的是公债与抵押贷款证券的持有量，但同一时间，联准会的隔夜逆回购工具用量大幅下降。隔夜逆回购工具是联准会用来吸收过剩流动性的工具。货币市场基金把钱存在联准会赚取利息，当隔夜逆回购的用量下降，代表那些钱从联准会跑了出来，重新回到银行体系，变成准备金。所以虽然联准会卖掉公债抽走准备金，但逆回购释放出来的流动性又把准备金补了回去，一来一往，准备金反而稳在那里。这就是联准会新游戏的第一个核心战术，用缩表压缩资产负债表的总规模，用逆回购的退场来维持准备金的稳定。对外可以说我们在执行紧缩，对内却确保金融体系的流动性不会真的枯竭。这套操作在技术上非常高明，但在政治与沟通上却极度危险，因为市场参与者永远搞不清楚联准会真正的意图。有些人看到降息就疯狂做多，有些人看到缩表就拼命避险，市场的波动反而比以前更大。再来，我们要谈一个很少人注意到的层面，联准会这个新游戏其实是在帮财政部打工。美国联邦政府的债务已经超过34兆美元，每年光是利息支出就吃掉一大块预算，如果长期利率持续走高，财政部的发债成本会越来越高，财政赤字会更加恶化。联准会降息可以直接压低短天期公债的利率，但长天期公债的利率主要还是看市场供需，如果联准会同时缩表，反而会推升长天期公债的利率。这不是跟财政部对著干嘛？表面上看是这样，但实际上的算盘是联准会缩表压低公债价格，让长债殖利率上升，这会吸引更多民间资金进场买长债。财政部就可以趁这个机会锁住长期利率，等到联准会降息，循环走到后半段，市场预期未来利率会更低，长债殖利率自然就会跟住降下来。财政部就能在殖利率下降的过程中发行更多长债，把整体债务成本压低。联准会与财政部之间没有明说，但协同作战的痕迹非常明显。从经济设计的角度来看，降息与缩表并行，反映出联准会对货币政策框架的一次重大改写。传统的货币政策是单一工具，对应单一目标利率，对抗通膨资产负债表，处理金融稳定，但现在联准会试图用2个工具同时处理3个目标：物价稳定、最大就业、金融稳定。3个目标，2只手指头要够灵活，才能弹出和谐的乐章。问题在于联准会这双手过去几年已经出过太多错。2021年通膨爆发时，他们说通膨是暂时的；2022年他们又用史上最猛的升息速度来补救2023年矽谷银行倒闭，又暴露出他们对流动性监管的失误。市场对联准会的信心已经不像以前那样坚不可摧。这一次的新游戏赌的是联准会能够精准控制准备金的最低水位，同时让降息的效果传导到实体经济，而不让金融市场出现狂欢派对。这在理论上很美好，在实务上却充满风险。第一个风险是降息与缩表的讯号互相矛盾，市场解读会出现混乱。第二个风险是缩表如果缩过头，某个中型银行突然爆发流动性危机，联准会又得被迫紧急降息，又扩表，政策可信度会再次受创。第三个风险是政治风险。2024年是美国大选年，联准会的任何动作都会被放到政治显微镜下检视，降息会被解读为帮执政党助选，缩表又会被解读为故意制造金融紧张。联准会主席的每一个记者会都像在走钢索，
我们再把镜头拉远一点，从全球视角来看，联准会降息，但缩表对其他国家的冲击同样复杂。降息会让美元走弱，美元走弱对新兴市场是利多，因为资金会流出美国，流向高收益的新兴市场。但缩表会让美债殖利率维持在高档，美债殖利率高又会吸引资金回流，美国两个力量互相拉扯，新兴市场的汇率与资本流动会变得非常不稳定。过去几年，新兴市场已经被联准会的升息循环搞得人仰马翻，现在又要面对这种矛盾的讯号，外汇存底不够的国家可能连基本防御都做不到。在评价这个政策组合时，我必须说，联准会的技术官员确实非常聪明，他们设计出一套可以在不引发金融动荡的前提下，让资产负债表持续正常化的路径，但聪明不等于正确。这套设计建立在一个很大的假设上，市场会理性解读联准会的讯号，并且在降息与缩表的拉锯中找到平衡，但市场从来就不是理性的。市场是一群由贪婪与恐惧驱动的动物，当降息的消息出来，交易员的第一反应是买进风险资产，当缩表的细节被揭露，交易员的第二反应是卖出风险资产。同一天之内，同一批交易员可能先买后卖，把自己搞得头破血流。还有一个很少被讨论的元素，联准会内部的人事结构也在影响这场游戏。联准会理事会的7名成员加上12位地区联准银行总裁，每个人对降息与缩表的看法都不一样。有些人认为通膨还没彻底解决，根本不该降息；有些人认为经济已经在降温，降息太慢会酿成衰退；有些人支持缩表继续，有些人认为缩表该喊停了。联邦公开市场委员会的会议记录每次公布，市场都在数人头，看谁站在哪一边。这种内部分歧透过会议记录与官员演说一点一点释放出来，让市场对政策路径的预测变得更加困难。经济彩蛋的部分，我想提一个很少人注意到的细节，联准会在这一次降息与缩表并行的过程中，悄悄修改了货币政策实施框架的技术文件，他们把常备回购机制的操作利率调得比联邦基金利率上限还低，这在技术上等于宣告联准会随时愿意以低于市场的利率借钱给银行，这是一个强烈的流动性保证，但联准会没有大张旗鼓的宣传，只是放在官网的技术附注里。如果你不是整天盯住联准会网站的人，根本不会发现这个小动作等于在告诉华尔街的流动性交易员，放心，缩表我不会让你们出事。这种藏在细节里的承诺比任何记者会的发言都更真实。网上留言的部分我扫了一下，这几天各大财经论坛与推特的讨论，最多人问的一个问题是联准会是不是在偷偷执行收益率曲线控制，第二多人问的是缩表到底什么时候会结束，第三多人问的是降息之后股市为什么没有暴涨。这些问题其实都指向同一个核心，市场还在尝试理解联准会的新框架。有人说联准会已经失去方向，有人说联准会正在写教科书，有人说这一切都是政治算计，有人说这是技术官僚的极致表现，留言区吵成一团。但有一个留言我觉得最精准，他写说联准会现在不是在控制经济，而是在控制市场对经济的预期，降息是告诉你未来会宽松，缩表是告诉你现在还不能太放松，两者加在一起等于在控制你的想象力。回到这个政策组合的本质，降息与缩表并行，不是联准会的失误，也不是联准会的分裂，而是联准会在面对一个他们从未遇过的环境，通膨刚被打下来，经济还没有衰退，失业率还在低档，股市却在天上，房市也在沸腾，财政部还在疯狂发债，金融体系还带着之前宽松留下的浮肿。在这种环境下，任何单纯的工具都无法解决所有问题，他们只能把工具箱里的东西全部拿出来，左手降息，右手缩表，眼睛盯着准备金，耳朵听着市场的声音，嘴里还要说出前后一致的沟通。这场游戏最终的成败不取决于降息的速度，也不取决于缩表的规模，而是取决于联准会能不能在这段混乱的过渡期里维持住市场对美元的信任，以及对联准会本身的信任。信任是货币政策最脆弱也最重要的资产，一旦信任破损，降息会被市场解读为恐慌，缩表会被解读为不负责任，再精巧的技术设计都救不回来。从现在往后看1年，降息与缩表并行的状态不会持续太久，因为这两种力量的内在矛盾终究会逼迫联准会做出取舍，要么降息走到某个程度，经济明显回温，联准会顺势停止缩表转为全面宽松，要么缩表引发金融市场动荡，联准会被迫暂停缩表甚至重启扩表。还有一种可能是经济意外强劲，通膨复燃，联准会不得不暂停降息，甚至回头讨论升息，无论哪一条路都不会平顺。